对快到来的时间，寒冷的只剩下我，告别窗外的风雪，即将到来的黑夜。从前的一切都简单，难过不过一瞬间，心脏跳动的原点，才有方向的空缺。就算已经精疲力尽，也不会放弃。就算等到冰天雪地，也给大家介绍，这个是我女朋友。是我的，凭啥？哎，这女生叫什么呀？唐雪，我舍友。